Jennifer. You can call me Jennifer, or you can call me Ms. Carson. My full name is Jennifer Carson, and I am a competency interpreter by profession. So let's continue. Let's see. Okay, so this is me. I've translated for over 1,000 international conferences and hosted over 5,000 international gigs. You know, you name it, symposiums, seminars, conferences, and workshops. And currently I teach at Zhongqing University. 我是这个系上的口译的老师，但是这今年我休息，因为我比较忙一点。那我现在也在外交部的外交学院做外交官的口译训练，然后我在那边已经教了7年，7年到8年，那就是我的背景。我以前是政府单位的口译官，然后后来我退下来之后，有几年之后我又再回到外交部去做口译培训，主要是外交的那个特考新进人员，每年的。 每年的3到6月有英语还有口译训练，然后可以去外交部来做培训。大家以后如果有兴趣，如果大家是英文系的、外文系的主修生，如果大家以后想要到外交部服务来当口译官的话，待会在 Q&A 的时候你可以问。那我可以跟大家讲，你们只要是大四毕业就已经可以去考了，然后也不用研究所学位，那它有几个。 几个考题怎么样准备？如果有兴趣的话，等一下Q&A的时候可以提出来。OK， and I guess today we're gonna begin with a warm up exercise, if you will, just to get your linguistic and translation reflexes going, just get those, you know, translation muscles activated. All right, and we're gonna begin with a really fun game. So what's gonna happen is, okay, the rules for this game are very simple. There will be a series of 7 different questions. They're all related either to translation or interpretation. Okay, and here you have the first question. And all these questions are multiple choice questions. 那知道multiple choice questions. Okay, 是复选题, so the answer to the question is either going to be A, or it's either going to be B. All right, very straightforward. Okay, so what I want you to do is I want all of you to please stand up. And we're going to start playing this game. I'll give you a little bit more details, a little bit more instructions as we move along. But that's why I said for through-attended workshop, you won't be needing your handouts, you won't be needing your laptops, or you won't need your pen or paper. So if you have not already put them away, now's a good time for you to put your junk away. All right? So I want all of you to please put your stuff away, and please stand up as we get ready to play the game. All right? I'm going to have some more. Here we have A, and here we have question, excuse me, answer B. Okay, and this is how we're going to play this game. Raise your hand if you love playing games. Raise your hands, please. No? The class is dismissed. We're all going home now. Alright, so it's very simple. There will be a total of how many questions? 7 grades, so apparently you guys were paying attention. Alright, question number 1. 中兴大学外文系的英文是什么？这不会的话，今天就立刻退学。 Is it Department of English or is it B, Department of Foreign Languages and Literatures? Which one is the right answer? A 的来站在这边 ，B 的站去这边。 Go ahead, pick your answer. You have 5 seconds. 5, 4, 3, 2, 1. 那我们要请常老师帮我们来公布答案。然后常老师说是 A。 All right, the correct answer is, let's see, what is the correct answer? What do you think the correct answer is? Go ahead. Department of Foreign Languages and Literatures. Do you guys agree? Yes. Yes, that's correct, so stay where you are. We're going to proceed to the next question. What is the Chinese translation for the US President, Donald Trump? President Trump. U.S. President Donald Trump 的中文翻译是 A 美国总统川普，还是 B 美国总统特朗普？ Please pick your answer. It's either going to be A or B, right? So you get a 50% chance to get this right. Hey, wait. There's okay. Here's one very important rule: don't cheat. Do not discuss with your friends. Alright, so answer all these questions very intuitively, immediately, without hesitation. So that's the rule.
一听完之后就要立刻作答。You have 5 seconds. 5, 4, 3, 2, and 1. This is actually a trick question. Okay, so raise your hand if you think the answer is A. Because I can't really see past the crowd. You believe the answer is A. Right, but you're standing in the middle. Okay. Raise your hand if you think the answer is A. Okay, raise your hand if you think the answer is B. No hands? I don't see any hands in the air. There's one hand. Anyone else? There's one hand. And two. Three and four. Okay? Now, since Qiangze is the translation expert, we will need his opinion on this one. Qiangze, 请作答。 这个我不会，因为这个台湾是说川普，大陆说特朗普，所以我们到底是要以台湾还是大陆的标准？Alright, so then the answer is both answers are right. 如果在台湾就是川普嘛，那如果台湾以外的华人地区比较常听到的是特朗普。Alright, 所以两个都是正确的。Okay, so no one is out, no one is eliminated. We're gonna move on to the next question. Here we go. Which one of the following is a stag beetle? Is it A 金龟子 B 超形虫？请作答。 5, 4, 3, 2, 1. Give your answer. Give your answer. What's a stag beetle, guys? Okay. So all of you picked answer A. You believe that stag beetle, or the Chinese translation of stag beetle is 金龟子。 Oh no, that's B. Alright, so you guys believe that it's a 金龟子, you guys believe that's a translation for a 超形虫. Is that right? Okay. Stag beetle 是什么？不知道，你们觉得是金龟子？请黯然回座. It's B, 超形虫，是超形虫。现在台湾不是很流行养那个甲虫，有没有？ 这个就是，好，那我们就继续了。Okay, here we go. 10的7次方怎么说 ？Is the 10th dimension of 10, or is it B? 10 to the power of 7. You have 5 seconds to pick your answer. 5, 4, 3, 2, and 1. Your time's up. You cannot stand in the middle. Okay, there's no standing in the middle and cheering on the winning side. Okay. All right. What is the English translation of 十的七次方是什么呢？来问你们好了，你选什么？我选 A。你选 A，你帮我念一下 A 是什么？seventh dimension of ten. Okay, the seventh dimension of ten, or is it the ten to the power of seven? So, for those of you who have picked B, how confident are you? Raise your hand if you feel very confident about picking B. Raise your hand. Not really? Okay, there's someone in the back. You guys are very confident about picking B? No, I want to go over there, but it's too crowded. Okay, so you want to come to the side of the A. Please come over here. All right, now you have three seconds to change your mind. Okay, those of you who picked answer A, you have three seconds to come to the side of B. 3, 2, 1. All right. So what is the correct answer? The correct answer is B, 10 to the power of 7. 请选 A 的黯然回座。选 B 的一定是懵到吧。 Okay, next one. All right. 这个品牌。 LV， 大家都念 LV， 正确的法文的读音是什么？ Is it E？ Is it Louis Vuitton？ Or is it B？ Louis Vuitton？ Which one is it gonna be？ So all of you picked A， is that right？ Okay， so what's the correct answer？ What's the French pronunciation of the brand？ Of the world-renowned brand, it's Louis Vuitton. That's correct. A. Okay. So everybody stays and nobody's going home.
Question number six. Gazelle. Gazelle 是什么东西？ 是一个羚羊， 还是一种鸟呢？ You have 5 seconds to pick your answer. 5, 4, 3, 2, and 1. Is it a type of springbok or is it a type of bird? Okay, so what exactly is a gazelle? Gazelle 是一种 Exactly, is euthanasia. Is it 安乐死 还是 麻醉剂? What's euthanasia? Is it A or is it B? 麻醉剂 还是 安乐死呢? Please pick your answer. You have 5 seconds. 5, 4, 3, 2, 1. Let's see. You guys are staying here for A? The answer is? A, that's right. Question number 8. So I said there was going to be 7 questions, but there's in fact 8, so my apologies. 台湾常常发生的土石流的英文是什么? Is it a river? No. Or is it landslide? A or B? Is it a river or is it a landslide? I'm going to give you guys one last chance for you to change your mind. You have 3 seconds to change your mind if you want to. Alright, so how come? Raise your hand if you're very confident about picking B. For those of you who have picked B, how confident are you? Raise your hand if you're very confident, if you feel pretty much very confident about picking B. Raise your hand. No? Alright, so you're coming to the side. You're picking A. You're still in the game, right? You're still in the game. Okay, so you need to pick. A? You picked A. Alright, and the correct answer is? Debris flow. It's A! Alright, 所以你们三位是我们的最后的赢家。 直接两百分 Alright, so I'm going to ask the winners to please come up here. Can the three of you, two ladies and the gentlemen, please come up here? 那我们请强老师帮我们颁发最不健康的奖品。 或者是没有任何知识是录不到的。比如说啊，我们刚刚讲这个
这个字好了 ，gazelle 这个字。你是说我为什么要知道呢？我为什么要知道这个字呢？我有次啊去，我有一个客户，他常常在做 road show， 所以我常常跟着他跑，然后在地址跑，然后去做口译这样。他之前有一个口译员是我的学长，就是一直在帮那个讲者翻译。那个讲者他是一个 Apple 的创办人之一，所以他常常在中国大陆巡回去演讲，然后收益都很高，通常都会搭配很厉害的口译员。然后他在台湾的时候呢，因为中国大陆的那几场就是我接去，但是台湾的这一场是我一个同事去办，就是我的学长。然后我就去听，他说你就先来听，因为他都讲的都是一样的，他讲一百场都是一样的。我说好，那你先去听嘛。但在台湾的这一场，那个学长呢，他也是第一次翻，他也是没听过那个内容。那一天讲者他就说，他说什么东西啊？他说 ，Internet this is the world。This is the owners want to act like a gazelle, not like a rabbit, or not like a turtle. 我已经忘记 ，I don't quite remember the exact wording of the speaker, but he, you know, said something along the line of, you know, into the business world, this is the owners, as business owner, you want to be as fast as a gazelle, not as slow as a turtle. 口语他听不懂，他 gazelle 他不会翻，那他在台上他就卡住了。但是我在底下，我就很想给他举一个大字报，说我知道，因为我有在看国家地理频道，我知道这是什么动物这样子。但是呢，已经太迟了。在台上的时候，他就只好采取的策略就是他隐藏的。他说，在今日的多变的商场之中，企业的业主一定要像老鹰一样的快，不能像小白兔一样的慢。他就用猜的，然后呢，就本来是不会被抓包的。然后讲着接下来那一句，他就是说 ，You know。How many of you know what a gazelle is? 是啊，然后就你在上面翻的时候，你也会抓到的，说惨了，会被抓包这样子。然后他就开始解释是 ，Well, gazelle in Africa, you know, in the South Africans call gazelles springboks. It's a kind of 羊什么之类的。我已经忘记 ，I don't quite remember exact wording, but the translator completely got busted on stage. 就是非常的尴尬，因为后来他就说他是一种什么，就形容起来并不是只老鹰。所以就是真的永远不知道人家要讲什么，对不对 ？All right， 那我来看看哦。强哥有说我的职业是口译员，大家知道口译员做的是什么吗 ？What exactly do interpreters do？ Who has ever seen an interpreter at work？ Have you ever seen an interpreter translate for someone？ No。Have you ever translated for someone? Have you ever interpreted for someone, like your friend, like your like one of your relatives who has come back to Taiwan to visit during the summer break or you know things like that? 有没有？你有没有为你的亲戚还是谁翻译过外国的朋友？比如说要去逛夜市的时候，什么你麻烦说这是什么食物啊什么的有吗？都没有，这有可能吗？All right。那么翻译员呢？其实最简单的啊，就是把 A 语言翻到 B 语言。我们一般来讲，在台湾讲到翻译，大部分人都想到是中英翻译。但是在台湾，最中英翻译只在所有翻译员里面大概只有50%而已。那接下来就是日文的、韩文的，还有西班牙文的为最大宗。但是在最近的10年，就结构产业结构产生了它的变化。那么在去年政府又推出了南向政策，所以现在东南亚语的翻译的需求是成长得非常快。如果大家以后会觉得，我希望能够更有竞争力，那就是我会建议大家，可以东南亚语种也是可以去考虑吧。OK， 那么我就不要讲太细好了。我们先来看看，我每天都在做什么呢？那我妈也是常问我，每天都去干嘛？每天都匆匆的就冲出门，那去干嘛呢？口译呢，又可以分为两种。有人知道左边的这个人在干嘛吗？他前面有一个机器，上面有按钮，是什么东西 ？Any guesses？ 哦，它是一个口译机。大家有没有去过广播室，或者是就是叫做什么 radio station， 就是广播站？大家有去过吗？没有。那其实就好像是现场的播送一样，讲者在外面一直不停的讲，我们在里面也是不停的讲。他讲完了，我同步也讲完了。虽然顾名思义叫做同
但是我们通常会晚它大概半个句，通常就3到5秒钟之内，我们也这样玩的。那这个是需要训练的。如果大家以后有兴趣的话，你觉得中英文都很流利，都很喜欢，对这产业你也觉得很有兴趣的话，你可以去报考翻译研究所。这样子的一个训练是研究所的层级，通常在世界上大部分的 program 的99%都是在硕士的层级才会做同口的训练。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之后可以再多讲一点。那么在右手边呢，就是一个讲者在讲，然后他的翻译员正在旁边，他讲一句他翻一句，他讲一句他翻一句，这个叫做 consecutive interpreting， 这个叫逐步口译，就没有同步了。所以如果要讲一样的讯息的话，他同步口译。原来的讲者讲30分钟，他讲完了就讲完了，翻译也翻完了。那如果你看到这一边，在右手边的话，就是他讲30分钟，翻译恐怕也30分钟，所以主办单位要预留60分钟的时间。所以就要看你在现场的需求。但他的就是他的变数很多。为什么有些主办单位会选择逐步口译，有些主办单位会选择同步口译？跟他的成本有关，跟他的场地有关，跟他的讲者行程有关。跟他的经验有关，还有跟他的活动性质有关。那我们就用这样东西。那去年比较红的，对不起，可能以前就两年前，就是蔡英文他在发表他的这个总统演讲的时候，他先同步口音。那口音是有稿的。那像我们以前在府内做翻译的时候，一些重大的一些除夕夜讲话、国庆宣言等等，其实早就都翻好了。很多人他就听我们同步口音，觉得哇，怎么那么神，那么厉害？没有了，早都翻好了啦。翻好，那大家听的口译歌翻，怎么那么厉害？你觉得他的竞选当天晚上的发言没有先拟好吗？一定早就都拟好，英文也早就都翻好，然后其外籍也都上过，绝对是这样子。OK， 那么在翻译的同步口译的器材有很多种，就其中使用之一就比较阳春一点。那这都是我自己的照片，这就是同步口译，这是我在 TICC 照的，台北国际会议中心，看下去。这个是5楼嘛，它的这个厅可以坐3000人，在台湾3000人哦，算是很大的会议了。在台湾300人就是很大的会议了。我们现在课堂上有多少人？有20几个，对不对？所以你看，300个就是我们课堂的20倍嘛，它是很多人的15倍，所以是非常多人的。所以呢，在台湾，因为台湾这个就说不是一个会议场的大户，所以在台湾一个会议大概200-300人，通常在定位上面来讲算是蛮大的，也是蛮慎重的。但是有时候我们到这个对岸啊，到中午去开会，那光是中午开饭就吓坏了，一个饭厅一看过去全部是人海，那不知从何吃起，就是太吓人了，就是人真的太多太多，那这200-300人，如果在北京的话，就是一个小儿科，这比较不一样。我们刚看的。就是，比如像这个，我们我在某一个，可以讲，我在澳门做的一个会，你看还有多少个 booth， 就是那些就是知道吗？就是财大有气粗，怎么可以讲这种话？就是老子就是有钱，我一次开10个口译箱，一个口译箱就是一个语言的组合嘛，一个中英、中法、中西、中韩、中日、中等、中什么，就一直下去，就是相连到天边，所以要把它造起来。我们在做同步口译的时候就会用这样的器材。那就我的观察，在未来口译一定是朝同步口译的方向去前进的，逐步口译会相对的你的价钱上面跟客户来谈比较没有竞争力，因为同步口译能够做得非常好滴水不漏的人也就是几个人。我讲台湾好，那么同步口译就是要听啊，你在里面发声，外面人就戴耳机听，就他们就像这样子。那逐步口译是什么呢？逐步口译就是在我们在部会里面最常用到的，比如说他国的元首来了，跟我国的代表，他可能是元首，可能是院长，可能是部长，都要看他今天去哪里拜会。如果去拜会的话，大部分的院跟部都有他自己的口译员，所以就是他们的口译员去负责看是谁做东。那如果是到总统府里面拜会的话，当然就是外交部派一个口译员，或是举办，就是外交部是负责总统的部分这样子，那么还会坐在中间。那这个也蛮妙的。他手上没有拿东西，就老一代的口译员，新一代的口译员手上一定会有一根尺，因为专业的训练，他在讲座会做一些速记，那这个速记跟我们一般法庭速记不一样，那这样确保什么呢？我绝对不会犯错，我是滴水不漏，不会犯错。年代、人民、地点40%，我就是滴水不漏，不能出错的。所以通常会
做笔记。那这个比较老一代，像我们以前部里面，我们就是有我们不能讲，反正就是有一位前辈，他就是从头到尾他都不记笔记的。那个真的是比较久以前的训练啦。OK， 说出来讲讲，这是谁？大家有认出来是谁吗？谁？马英九，他以前就是我们的元首翻译。在以前，翻译就是很多外交官在出台之前，就被长官赏识之前的一条路嘛。那现在倒是就是专业化了，哦，那比较不会有这样的情形。啊，没有，这边是什么东西啊？逐步口译。逐步口译就是说，他讲一句讲一句，大家也知道嘛，口译歌嘛，比较有名的案子是这样子，在对岸就叫交替传译。我就站在他旁边，最常见到，如果大家有去常常看到那个好消息频道，不会，应该不会转到好消息频道。在那边有时候你不时的就会看到有人帮牧师在翻译，他讲一句，他讲一句，有点像是两个人在唱双簧的。这个就不用用电子传输的器材，这个就叫做逐步口译。又叫做交叉传译，叫做交替传译。那这是我自己的一些会议，每年的 Computex， 台北国际电脑展，我都会去翻。台北国际电脑展大部分都是同步，非常多是同步。那我这个有难得一个逐步的照片，我把它碰上来这样子。OK， 那差不多就是这样子了。好，大家有没有问题呢？讲到这边。看一下吧，这个就是你看后面有多少人，吓死了！我现场就整个被吓坏。但就是因为我就井底之蛙，你知道吗？我就是大概顶多是翻译几千人、万人的，这个场子有四万人，一个场子坐不下，同开两场同步进行。然后他们带的是什么？就要听同步口音，我不知道大家看不清，他们的耳朵上面带。我已经把我客户的 logo 已经遮掉了。今年他六月又还要再开，还要再去海外。在中国，中国开会就是这样的，就是很恐怖。然后呢，这个就不能够用我一般的传输器材。但是现场，所以我觉得很纳闷，这样要怎么让两三万人同时听同步口音，怎么办到呢？然后我那天因为早上彩排，我就到现场，但是现场就架设了一个无线电的发射台，它就是用 radio 广播发射下去，所以他们的耳朵上戴的那个其实是一个像是我们阿公去公园运动会戴的收音机。然后他就可以调频，那是真的可以听到一般广播。然后我们自己当天的同步口译用各式各样的语言，然后每个语言照着频道，他就去调，他就可以去听，很多人听。就是你看这场地外面人也太多了吧？就是整个就是这是其中的一个场地，它一个场地可以坐大概就是两万人左右。这规模比我见过的任何一个 concert 还要来的恐怖。就是他的专业度，然后舞台，然后艺人的秀什么的，颁奖典礼什么的，完全就是让人折舌。这个可能就是一个 million dollar multiple million dollar project。然后有一次也是在 product launch， 在东京的迪士尼，然后 Nike 他把他最新一系列的鞋子给衣服。然后有一次是在哪里啊？一次是会，真忘记了，有点小尴尬。还有一次在拉斯维加斯，为什么要拿出来讲呢？这影片带有点久远，是我刚刚入行的时候，就刚好真的很幸运接到一个会议。然后你看哦，我们一出机场，竟然就有一个加长型的。那种大的车，一个 limo 来接我们，然后我就一直在那边吓坏，我想说这是我一个平凡人应该做的吗？反正就是吓很大一跳，反正就是老板那边财大又气粗，什么东西讲人家坏话。反正呢，就是到了现场之后，竟然就是一个很家常的、很气派的 limo 来接我们，然后里面坐进去之后，里面就有香槟，然后就是很怀疑，很想喝，很想喝，你知道吗？就是那种乡下老鼠，然后觉得这是特别喝啊，然后我就跟司机讲，司机说 ，Of course it's free， it's crazy。of company， 然后一直说是免费的，全部都可以喝，反正就是一个奇遇级的队。然后这个就是在一个拉斯维加斯的运动器材大战，然后跟客户去翻。然后有一些，但会有一些名人嘛，在我们因为台湾的产业就比较特殊一点，那通常国外的名人来都会请翻译这样子。
那现在哦，社会是变形化。其实呢，在过去几年，我每年都会翻到婚礼跟丧礼，这也是一个极端奇怪的事情。因为口译，同步口译非常贵，而且婚礼跟丧礼他们都一定是请同步口译。嗯，真的不能讲是谁，因为都有签保密的协定。然后就是那种，你知道的，很多，变形化社会。哎，秦口一家器材，跟晋两口一远，接下来非常不得了，那是一个非常大的数字。但是呢，我翻过很多企业家，还有企业家二代的婚礼，他就说你就是包了啦，你器材你带来什么的，反正你就是给我喊个价钱，他都不觉得痛，真的是 M 型社会。我只是想说，那为什么婚礼要翻译？为什么丧礼要翻译？你有想过这个问题？因为企业家二代都是在国外长大的，对不对？所以他今天回来，他办婚礼，他就是很多那种洋朋友，对不对？然后呢，企业家如果说企业主他今天离开人世了，那他这种跨国企业的，那他的政商名流也不仅限于台湾，就是非常的气派，就对了，不是一般人可以想象的。Dior 亚洲最大的店的开幕会去翻。明星真的就是天生要当明星，我告诉你，就是男的帅，女的美，一点都不假，就是本人真的是很美。对，像有一些记者会啊等等的也会翻到。然后呢，这是什么？突然出现了一个人的照片。这是我去年我帮联合国教科文组织底下的一个会议去翻的，这个在青海。然后为什么要把它拿出来呢？也没有什么啦，但是就是一个奇遇记，就是我们的会议的场所其实是在庙。对不起，我那个庙的那个照片没有放进来，就是在一个喇嘛的庙。然后呢，与会的大部分，哎呦，不讲大部分，一半都是喇嘛，所以也是一个奇遇记。因为我的翻译他们都听不懂，为什么要找我去呢？到底是为什么找我？真的不了解。因为就是他们也其实应该这样啦，这件事情说他们在台湾之前办一个。就他们年会的时候有遇见我，然后觉得说不错，然后他们外国人就是有一点小天真，觉得说，哎，那你都讲中文都通嘛，都讲华语都通，所以就约我说到中国大陆帮他们的一些会议去翻译。但是到这种地方来，真的是就是他们讲的国语跟我们的国语的确不一样，他普通话跟我们台湾普通话其实是有差距的，所以他们就一直说，你怎么好像有人听不懂？那不能怪我。然后这是在今天最后一个例子，有人谁能够猜得出来这个饭店的风格是哪一个国家？其实猜不出来。在上面有一个，对，在印度。去年十一月我到新德里，它是也是对岸找我去的。对岸的不能讲，然后对岸一个政府单位，还有听过我跟我同事翻译喜欢，然后就 book 我们到新德里去帮他们翻译一个官方层级。这也是一个非常奇怪的一个现象，因为之前他们找了他们自己国家的口译员，结果呢就翻船就翻不出来，因为印度口音是无人能懂的，译了谁都听不懂的，反正都听不懂。然后呢，那一次我就想说，哎，好吧，那既然钱很多，就去一下。所谓的鸟为什么死人为什么亡？然后呢，就去了就发现我也听不懂啊，因为印度人讲英文就是一整个听不懂。去之前我自己就恶补了一个月，我还叫我先生来。就是我把印度的官员的东西，我在 YouTube 听很多次，一直练习这样，就到现场就是稍微大概有听懂1%吧，100%，真的听不太懂，我跟你说，真的整死我了。然后他说印度人讲话又很快，然后都没有搞，全部都没有搞，连 PowerPoint 都没有，就是我跟我连着讲，一直这样，然后就这样子7个小时，第一天就真的就是第6个阵亡。然后我想说死了，我能够了解为什么之前的他们自己的国家口语。被他们吵鱿鱼，因为真的听不懂，翻不出来。然后呢，我就想说好吧，那我就第二天就是想说，又不能不去翻。可是我自己知道，我表现没有很好。然后第二天还是要上工，因为没别人啊，而且他竟然也没有叫我滚蛋，哎，他就还都 OK， 没有任何反应。然后因为通常对岸的就比较强烈一点嘛，比如说他听了一10分钟话，他就这样走了，口译也都是这样子，他觉得你做不来就不要就走。他就叫你拿包包，就叫你滚蛋。我也有同事遇到过，我看过的现场。然后他竟然没有叫我滚蛋，所以呢，我心中想说，好吧，有点小兴趣。那第二天继续去上工，仍然是就是听不太懂。我就
比如说老师，我大概听了50%，就是如果说平心而论的话，但是你听懂一半，当然这个翻译就是漏洞百出，一定是很不合理的，就是前文不对后文的。然后呢，后来翻完之后默默的我就回台湾了，然后心里就想说，什么时候客户会打电话来骂我，就每天都在抓一单。然后呢，接着后来有一客户就在打电话来了，又打电话来，然后接着他死定了，一定是说不要付我钱。然后因为就心里其实非常心虚啊。然后打电话来说 ，General, I think you did a great job. That's fantastic. I think you got all the gist translated. Bravo. We're booking you for like this international conference in Mumbai, like in December 2018. And 然后我就说 ，Oh, we'll see about that. I'm really busy. I'm not sure. 哈哈哈哈哈！那超怕的，因为那时候你一直翻译，一直超心虚的。然后没想到，这事情就是证明了，客户他也听不懂啊，是啊，他真的听不懂。我就想说，应该他也听不懂，他觉得我翻一半，他也就觉得 OK， 他觉得虽然不好，但是至少本比他全部听不懂好。因为我发现他们的代表全部都是会讲英文的，就是对岸处的代表。然后我本来还一直很纳闷，哎，那干嘛要请我，对不对？后来发现其实他听不懂英式的英文。然后后来没想到就是也有获得他们的认可，所以他们今年要不可能。今年12月，我忘记11月还是12月，所以我现在非常的紧张，因为我很怕他来确认，所以我一直在想说找什么借口不要再去，因为那真的是翻译太辛苦了，真的都听不懂。Alright， 那差不多就是几个案子跟大家做分享，有一些资讯哦，在对不起，我真的是感到有一种，在我们开放 Q&A 之前呢。再给大家看一下，在台湾有哪一些公立的研究所，可以参考一下。目前，据我所知，台大、师大还有辅大是最多人报考的。然后还有彰师大啦、长荣大学、文藻，好像还有高雄第一科技大学，是吧？对，高雄第一科技大学新设的。那你说很偏僻吗？你高雄人。你要知道这个地方在哪边。对啊，大家可以去讨论看，可以讨论看看。就是，如果大家也要毕业了，觉得可能不知道报考什么所，然后你又觉得我其实心中还是蛮喜欢语言的，蛮喜欢沟通，蛮喜欢助人沟通。我觉得主要还是，毕竟你翻译一定是有人要被翻嘛，也不会讲，才会产生这个需求。所以在翻译的过程之中，你是不停的，在。双方的界限之中，来去帮他们协助他们，本来讲两个语言，本来互相不断沟通的双方来进行沟通。所以我觉得本质上，如果是口译的话，你还是要喜欢人啊，你不一定要是超嗨，或者说超外向，我觉得那倒是不必要，不必要。但是呢，要不讨厌人这样子，不讨厌人。OK， 比如说，你如果今天是就是不，最好是你的。这些活动都希望不要跟人有接触的话呢，那可能选笔译可能会好一点。用笔译的话，就是可以独自作业，笔译大部分的时间，那99.9%的时间都自己在电脑前面打东西。所以两个职业本质上有很大不同，而且呢，也都有它的长处跟短处，也各有它，你可以去考量怎么样去评量你自己比较适合哪一个。等一下大家有兴趣的话，我们可以再跟你讲一些。当然，有些同学想要到海外去深造。海外的话，如果就美国的话，就是 Monterey， 就是 Monterey， 现在改成它好像改名了，忘记改名叫什么名字。然后呢，英国的话有 Bath， Newcastle。最近我听到 University of Leeds 有，就差不多这样子。在美国可能要念2年才能够回得来，在英国的话大概9月到12个月，端看有没有人写出。大家都知道，英国的硕士学位就比较快一点，本来就是这样子。任何一个硕士学位比较快，一年之内就可以回来了。你知道，就10月去，大概隔5、6月就可以拆起收拾书包就能回来了。但是在美国或者其他的国家的硕士学位通常是2年，在台湾的硕士学位也都是至少2年。那强哥，你当初应该不止吧？念3年，对我念了5年，因为后面的话也太难了。没有太混了，因为我在念书的时候就一直在打工，
所以就有点拖延到，但是平均来讲是2到3年，那加上他的学位，差不多就是这样子喽。会把这个带出来，是因为有几个同学的问题有稍微有提到这样子，然后来看看。就业哦，如果是你要做自由口语，就是说你会透过经纪公司来接案。应该倒过来讲，我们应该先讲第二个 in-house interpreters， 就是说在各个你能够想到的企业行号、证券行、银行、跨国顾问公司等等等，通通都有他自己的企业内的编制的 TNI team， 就是 translation interpretation team， 它是正职工作，而且待遇当然没有顾问那么好。顾问可能一个月可能50万吧，可能你做得好30万，做得更好一点50万，做得不好我讲台币嘛。那如果口译员的话，我可以跟你说，绝对是平常上班族的三倍一点，绝对是有的。因为我当初也有全特别过，然后不符合我的志趣，所以没有进去。那通常证券行、银行，如果是本国的话，起薪通常6-7万左右。如果是国际顾问公司，你去做他的企业内的口译员，通常8到10万有，你厉害的谈到12到15万，绝对都有。这个10年前的行情都已经有了，不是现在而已。外交部、国防部、五大院都有，但它是不定期的招，它是有防缺财部，而且你一般人不会有这样的讯息，它就公布在网站上面。你如果暑假玩得太开心，你没有注意9月要开始考，不错的机会。但是它是会有公布消息的。红缺财部，我们最大宗的口笔小组就是外交部跟国防部，那业务上面会需要用到很多的翻译，而且不只是中英组，还有其他的组别。那这个的话，如果是外交部的话，我记得是每年9月要考试，然后就要过5换斩6将，15花8轮都要考这样子，笔译跟口译要考，同步口译。国防部也是，基本上形态差不多，五大院也都是，就是要笔试跟口试这样子。然后这个样子的待遇大概是4万5，然后加上一些福利可能就5万，就是也不多啦，但是是一个蛮好的跳板。如果你希望能够，比如说随着公司要出事啊，你要办得好的人才有机会出去，办不好的人永远就是在办公室里面做笔译，做这个外交文读翻译这样子。但是就是要做得好的，上了台面的，才可以跟着去出事其他的。邦交国，通常就是去邦交国这样，然后过境非邦交国定额这样子，所以外交部官五大院差不多就是4万5左右。在坊间的话，我自己觉得应该有2倍，没有到2倍，也可以再加个70%到80%这样子的一个薪资，是蛮不错的。那么我们再回到第一个自由口译员，通常自由口译员就是说你透过经纪公司去接案，就好像是什么样子的形态，就好像。模特儿好了，今天一个厂商他要拍一个平面的杂志，他也不认识那么多模特儿，他也很希望，哎，我找很多模特儿，我来选一下啊，哪一个长相我喜欢啊，哪一个身高我喜欢，哪个经历我喜欢，所以他会去请翻译，他会去请那个中介公司。通常在台湾，你在做口译的话，你没有为政府工作的话，你就一定是靠行，就是靠中介公司。这个在亚洲地区，在国外都是一样的。如果你是做自由口译员，在日本尤其如此，你不靠行，你怎么接？你没有案子可以接，所以在中国地区、台湾地区、日本、韩国等等这些亚太地区，自由口译员都是透过中介单位，就是所谓的，比如说翻译社、翻译公司、会议公司、口译人员派遣公司，就是我们所谓的经纪公司来接案。那这是我目前接案的情形。那经纪公司就是看他都是接什么，有些经纪公司专门是接比较 local 案件，有些经纪公司他是接亚太地区案件，他就是看你是靠哪一个行。但是不论是怎么样，你绝对不可能说我今天我对外宣称我是口译员，我坐在家里面，别人就会找到你，不可能吧？他又不知道你会做，所以你还是要有曝光的机会。所以要开始口译这一行比较难进入的是因为别人也不知道你的存在，所以你必须要跟一些中介的单位搭配，然后他帮你拍案子，一开始就是这样。就差不多就是这样子了。那么自由口译员的收入就一定也比组织内口译员来高，绝对是高很多。在世界各国都是这样，没有例外。就差不多，因为我的本职其实是，刚刚江老师有讲过是口译员，所以我口译的部分我可能就会回答的可以比较详细一点。然而笔译的部分可能就是有
等一下，同学如果有问题的话，可能请强老师跟我一起来回答。女一的案件，其实强老师才是强棒，强老师是大家知道吧？梁实秋翻译奖的 N 届的得奖的得主，大家知道吗？快点尖叫，拿签名，大家知道吗？大家知道吧？强哥超厉害的，强哥的翻译，然后在我们台湾的翻译学的顶尖的期刊就是笔会，对不对？就是 Chinese Pen。也是做审稿，审英文的稿，他超，他真的很厉害。所以，但是因为强哥他就非常的谦虚啦，所以他就是把光环给我们这种会耍嘴皮子的人。所以呢，等一下如果有大家有这个相关笔译的方面的问题，有可能请强哥来帮忙回答，我觉得会更精确一点。OK， 这样应该没有得过其实。好，那我们现在就开放我们现场同学，如果有问题的话，你可以问。笔译啊，或者是口译等等的，都可以来问。那之前，强哥有给我一系列的一些问题，那因为这些问题真的是零零总总，而且有些问题真的是要回答的话，可能要三天三夜。所以我现在想法是说，我会想要回答一些你今天在现场你举手的，但表示你比较有急切性，比较有急迫性，你真的希望得到明确的答案，我以这样的方式来进行，好不好？然后觉得呢 ？OK 吗 ？OK 好。那强哥，你要不要也来前面一起回答？我们一起来回答好不好？我们你心中有问题的，请你先举个手。你现在还不用讲，你只告诉我大概知道有多少个问题，这样你能去分配时间。OK， 有一位有问题，你有几个问题？现在只有问题，还有没有有问题的？快，还有两个，你有几个问题？一个问题，所以总共有两个问题。我们先好三个，你有几个问题？一个问题，那我们同问同答。我们请，因为有问题一定都会有重复。我请你们三位把问题陈述完之后，然后我们再看我的部分就由我来回答。那强哥比较专场的部分就由强老师来回答。好像学生不可以叫你强哥是吗？也可以。大家都怎么叫强老师的？强哥，没错，这样对了。好，那我们就以刚刚举手的顺序，请你每一的讲你的问题哈。老师，我想问，就是那个口译，就是不是比较讲究，就是像反应，就是听到以后就要把它翻出来。如果想问的是说，像英文句子，有时候跟中文句子那个顺序什么不一样，那这种时候你。要怎么说？听到一句，然后就直接翻一句，然后下一句，如果那个语句不一样的话，那我怎么说？好，那这是一个比较，大家有听到他的问题吗？大家刚刚有听到他的问题吗？有哈，你用一句话把你的问题再陈述一次，一句话就好，讲重点，讲重点。不好意思，英文句法跟中文句法不一样，那要怎么一个做调整？很棒啊！一句就可以讲三句的意思。为什么要请他？就是摘要他刚刚的问题，这个是口译的一个技巧。就有的时候讲者他其实人在讲话的时候，他是思绪不停的在走，没有人讲话是像教科书。一样，除非他是念稿，那念稿的话，他的讯息密度就非常的高，所以念稿其实最难翻的。一般人讲话是说，就要在翻译的时候，有的时候是你在当下就要翻，就是你其实一点小点，其实这才是正常人讲话的方式。所以在翻译的时候，有一种技巧是说呢，我可以化繁为简，我可以做一个我翻译它中间的，你它的这个文字背后所代表的意思。但重点是你要抓到它那个重点，所以你刚刚的功夫你就跟我们展现到了，就是 summary 的功夫。好，我们来听第二个问题。我是想问，刚刚老师有讲到说，比如说你去印度翻译，然后会讲到一堆，你只听得懂1%、2%的那种情况，那最后你到底是怎么翻出来？就说没有翻出来啊。可是就是，对吧、啊？总是还是有讲什么东西。客户觉得有，就是你不可能是待在上面，然后什么东西都没有讲出来，
但是你明明就听不懂，那你最后会是怎么处理？好，来第三个问题。就是在直接，就是要怎样才能训练自己，就是直接说出英文，然后再很好的是中文、英文这样子翻译。所以这个我真是蛮佩服做口译的老师哦，因为做口译的老师他们除了有做，其实我做的功课他们都有做以外，他们的反应还比我快很多哦。那这个到底要怎么训练？这个我们要再交给施老师。那我自己其实我觉得我不太能回答同学的问题，可是我有问题想问施老师。现在只是开放三个问题，请等待下一个问题，先抽一下号码牌这边，抽一下。我先回答这三个好了。其实第三个问题跟第一个问题是互为表里嘛，你说你中英互换，怎么样才能够来得快，或者是说怎么样我的讲话不要是我用英文来翻译我的中文想法，这样才能快，对不对？那么你的第一个就是说，哎，但其实也是你刚刚讲，就是如果句序不一样，我翻译就很慢了，那我要是按照原来的句序跟字序，一个萝卜也可能去翻译嘛。你们上次好像那个强老师，你有讲过翻译的基本理论，有？我这么就只好直接当掉了，没有啦。在翻译的时候啊，尤其是在口语的时候，要快。回答第一个问题，要快就是不能够按照本来的字序跟句序去翻，没有这回事。因为你听完了，你还会记得？不可能吧？他刚讲什么？例如，通常做逐步口译，有分短逐步跟长逐步。短逐步就是他讲一句换我翻，他讲一句换我翻，那这样我记忆的负担相对的是比较小，只是临场反应的压力相对比较大。另外一种逐步口译是说，他可能他讲一段，他把这个原理、把这个故事、他把这样子的一个预言，或者是他在叙述一件事情，他讲了一个小段落，然后换我来翻。难不成我要按照他本来的句序跟字序，一个萝卜一个坑的去说，甲等于 A，B 等于 E？ 那不可能，人不又不是电脑，人又不是机器，你记不起来。那这时候怎么办？翻译意思，不要翻译字。所以 you don't want to translate words, you want to translate the meaning and the sense behind the words. 我们举一个例子来讲好了，比如说 it was not until he heard a sound in the garage that he realized that he wasn't alone in the room. Okay. 就是他听到车库里面有声音。他才终于理解到 ，he was not alone in the room。那怎么办？这个房间他不是孤单的，不通嘛。你这样子翻就慢了，就变成你刚刚讲的，我怎么样去中英去互换？没有，他才知道啊，原来这个车库里还有别人呐、啊，这样就对了。所以你有没有翻 ？was not alone，not 也没翻呐、啊、，alone 也没有翻呐、啊，你翻的是什么？对，我才意识到，我翻的是意思嘛，我才意识到说，哎呀，原来这房里还有别人呐、啊。那这个就是我说的，你翻译意思，不要翻译字，对不对？比如说，你今天刚刚是英翻中，我举个例子，好，中翻译好了。我们现在讲到中翻译，有一个句子好，那句子说啊，这位运动员，他可能平常很努力的练习，可是他上场的时候就容易怯场，常常会失常。所以你就说，这位运动员他的生理的素质很好，可是心理的素质差。好了，那人有说哇，生理素质，生理我去查一下字典好了 ，physiology， 对不对？然后素质 quality， 这样能翻吗？这口译能翻吗？等你翻出来天亮了，你不能这样翻啊！笔译可不可以这样翻？也不行，你要去想想看，有一些词性的转换，或者是说它的意思是什么？因为你大概知道说，哦，原来他就是平常很努力，身体很强健，但是上场的时候会怯场，所以心理素质差。所以你可以什么呢？
身体很强劲，身体也许变成词性的转换啊，比如说你转换成副词 ，right? He's physically fit or physically strong, but 心理素质差，你根本不要去翻素质，翻 mentally weak， 是不是就可以翻出？你懂我的意思吗？就是你不要去琢磨到底素质是什么。Right? 那我再举一个例子好了，比如说大家看到一个句子好了，请问担任中兴大学助教的条件？的规定为何？好，担任是 serve 吗？还是 to be 呢？然后条件的规定是 qualification， 是 regulation。现在翻到天荒地老了，拜托，你笔译不能这样做，你口译也更不能这样做，所以是怎么样呢？你去想他的意思是什么？刚刚也有讲到，我刚刚有请你说把你的问题把它变简单，提出这句话，担任中兴大学。助教的条件规定为何？这句话怎么样子把它变成很简单的意思？就是说你先不要想英文好，要不然你要去查英文担任 Google Translate 一下，对不对？然后条件 Google Translate 个两下，规定我再去 Google Translate， right？ 所以你可能说这句话其实它真正意思是什么？你去无存经是什么？叫条件为何吗？条件规定为何，所以你可以怎么 ？What are the qualification requirements for TA or for TAs? Right? 那你要有没有翻担任这个字？有没有翻出来？不用翻啊，对啊，所以你还去找担任 ，to serve, to be, to act， 天荒地老，这样懂意思吗？其实就说英文里面这东西也不需要的，所以你要先想这句话里面它意思到底是什么。去翻译意思的时候，你就不会想说我每一个萝卜都要一个坑都要去推过去。这样我有解释到吗？这样没有解释到。对，然后就是有点很多像这样子的东西，意思是说，像很多事说你觉得都要翻出来，但是其实在另外语言其实不太需要的。我再举个例好了，他们听到他的家里面产生的困境，都主动伸出了援手。哇！困境，他听到他家庭的困境，我们先不管是什么困境好了，家庭的困境要怎么说？家庭怎么说 ？Family， 然后困境呢？比如说你翻一个 difficulties， right？ 都主动伸出援手。你一般在做翻译的时候，你会怎么样 ？Google 主动是什么，对不对？然后主动啊 ，actively， proactively， 然后哦，好好，要写下去。伸出援手，再去查天荒地老，笔译不可以这样子，口译也不可以，因为口译当然不可能，你绝对不是假翻成 A， 乙就翻成 B， 这样子就太慢了，因为你变成你要去记他本来讲什么，你记忆负担太大，人在去记那个字的时候很难，但是记意思，你一定可以，记意思你会记得住，对不对？说他家里的变故，同学主动帮他去募款，所以我现在要翻到这一句。他们听到他的家里的困境之后，主动伸出援手。那主动这英文是什么呀？比如说，哎，这他很主动，或者说，哎，怎么样？他很主动的就作业要，作业老师说写三题，他主动写五题。这种东西中文很常讲，英文是什么？你觉得是什么？所以你那时候你就可以怎么样？比如说，你可以用一些英文的意思去表达，比如说 ，upon hearing about his family difficulties。They lent a helping hand. They offered their help. 那我有没有翻主动？我是 upon hearing 这个字，我去表达他的 a sense of urgency, immediacy， 对不对？或者说 immediately after learning about his family situations, they offered their help. 我是用什么？我是 immediately， 他们听到之后立刻就来帮忙，就是一个主动的感觉啊。或者 upon hearing 就是把那种急迫性把它翻出来。那你要不要翻说 they actively, proactively offer their help？ 不用，因为英文也没有这样讲，这样讲起来反而更奇怪。这样你有懂我意思吗？大家用英文的方法去，就是说你不要去想说这个东西它的英文是什么，不要去用查字典的方式，不要用对照的方式去翻，你就会很快。那我问你哦，如果我不要翻呢？不要翻主动呢？比如说 upon， 比如说 when they heard about his family difficulties, they offered their help。感觉也通啊，也没有不通啊，对吧？他们也没有不 help 啊。
来，所以一搞不好，哎，是通的耶，感觉跟原来历史你很接近了，那你就过关啦。哎，所以你不要一直想着我的句序要一样，我原文有的字我英文也要出来，这样意思出来就好了，只要意思出来就好了。那如果有人质疑你，就会说我翻译的是意思。因为如果被强哥打叉的话，然后你就说 Jen 老师说翻意思就好了。对，但是呢，这个技法就是说，这样一个技巧的原则是，你把意思翻出来，你只要不要遗漏掉意思，你遗漏掉字没有关系。比如说，担任 TA 的资格有限制，我的英文里面是 What are the qualification requirements for TAs？ 担任我没有翻，但是我有没有漏掉意思？没有，我没有漏掉意思，这样就 OK 了。我可以省字，但是不省意思。相对的来讲，你增字不增意思也是一个方法。比如说要让英文比较通顺一点呢、啊，那你加入一点润滑的一些作用，或者说你这个地方你不增字，在这个语言里面听起来很拗口，会出现一个翻译腔的，那你可以自己去斟酌。嗯，那当然翻译的大方向真的就是，如果你问所有的口语员，你问所有的笔译员，翻译的第一大原则是什么？他绝对告诉你，千万不要去翻字，否则你的人生真的是黑白。我跟你说。非常的黑白，你就一直不停的查字，一直不停的 Google Translate， 就一直的就是在这个去问你的字典，去上网，这个深渊你就一直没有办法跳出来。OK， 这样有回答到你的问题吗？这样有回答到你的问题吗？部分。OK， 好，那现在是 Carrier 的问题，对不对？ Carrier 问题，你问题比较难，就是说，如果真的听不懂的时候怎么办？所以做功课就很重要了。在印度的这一个案例里面，是他事情也没有给我任何讲稿，我跟他要 PowerPoint， 他们也都没有。我本来觉得他骗我，他唬烂我，然后我想说怎么可能这么高层级的，怎么可能没有 PowerPoint？ 所以我觉得说啊，大概是牵涉到国家的金融机构的机密，所以他不能先给我。然后到现场发现他们真的是没有，就是每一个国家的国情不一样。他在台上讲一个小时，呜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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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个小时。真没搞，这超厉害，所以我就想说，好吧，那我就当下就原谅他了，因为我就觉得你没骗我。那有一些主办单位，他可能会牵涉到机密，他没有办法先给你，或者他不信任你，或他觉得说叫你来翻就翻，不要那么啰里啰嗦那么多的，各式各样情境都有。在翻译在印度此行，我觉得是有史以来最难，是因为我没有搞，也没有 PowerPoint， 所以我没有办法去抓他的上下文脉络，不太知道他上下文的重点。他连讲纲都没有给，但是如果在那个是一个比较极端的情形吧。如果大家来想象，如果今天我请你到班上来做演讲，好了，要请你讲40分钟，好了，你觉得你会都不准备吗？你觉得你完全不准备的几率有多高？不太有可能吧，因为你总要想象你讲嘛，你会准备什么？会准备讲稿的，请你举手。会准备讲纲的，请你举手。然后你会来搭配一些视觉，比如说 PowerPoint 的，请你举手。所以这其实有回答到 Karen 的问题。一般正常人吧，他今天来讲一个小时，他你说他完全没有准备，那是绝对不可能的。而且是在国际会议上才会出现口译员的需求，对不对？一般什么鸡毛蒜皮的那种小会议，不会请到口译员啊。那今天请到口译员都是现场与国际嘉宾，你说他们就不准备吗？他绝对东西都是有的，所以应该说以反面来回答你的问题。你先跟主办单位要，先跟他说，我知道讲者一定有准备，不要再骗我了，因为一定会有的。然后你要跟就是变成你要跟中介单位、跟主办单位跟他密切的去合作，这一点就很重要，就是你要先告知他我的工作的需求是什么。比如说，你今天请一个厨师来你家外汇好了，你要不要给他锅子？要给他原料？要不要给他菜单？要吧。好，那如果今天我告诉你，我明天要考你西洋文学概论，我不可能给你这么广题目啊，我会告诉你什么 ？Chapter one and chapter two， 对不对？所以呢，你就必须要变成某种程度上面，你要去沟通你的需求，你要跟对方说，哎，我需要的是讲稿。他没有讲稿，还有讲纲嘛？没有讲纲 ，PowerPoint 总有吧？让他在现场来那个讲一个小时，什么东西都没有，状况真的非常少。所以应该是说，反过来说，你事前是借由事前的准备来去增加你现场听懂的几率。因为听懂只是一半的，你听懂之后，你要知道那个东西的中文怎么讲，那个东西英文怎么讲。OK， 那也牵涉到说，比
再讲太长了，我再把最让我再讲一分钟。其实到时候在翻译的时候啊，第一考验就是你的语言能力，你的双语的能力；第二是你对于这个背景知识的了解。因为现在简单的不会找口译来翻，简单他自己公司内部的员工翻翻就好啦，他没必要找你来翻译，这个翻译口译就这么贵，对不对？所以他一定是怎么样呢？一定是这个东西它的技术的难度很高，它跟着金融的题材、科技的题材、财经类的啦、金融新衍生商品的啦，或是一大堆的，那这个东西你就要变成是牵涉到领域的知识。还有第三个方向就是你的翻译的能力，就像我刚讲的，能够化简为繁、化繁为简，正说。导译、正说、反译、反说、正译等等，我们刚刚讲的这些词，这些变换啊等等，这属于翻译的技巧。所以在真正在现场开讲，就是我们到现场去要翻译很难的东西的时候，其实这三个面向都要集大成。首先，你的翻译的，就是你两个语言能力都要接近双语的能力，就接近你母语的。一个是母语是一定的，大家一定都有一个母语；另外一个不能够太差，一定要不是母语要接近母语，要非常接近母语。那第二就是翻译技巧，第三就是对于背景知识的掌握。背景知识的掌握也可以长期的累积，或者是说会议前他给你 PowerPoint 去看一下，然后先把一些东西都查好，然后做出双语对照的词汇等等。因此，口译的费用的产生有一半是产生在事前，就是事前准备，应该是这么说。所以，借由事前准备，大家可以降低现场听不懂。因为比如说，他 PowerPoint 有给你了，讲稿有给你了，你最多领域你又熟，你知道今天是一个印度来的讲者，他要来讲。比如说，这个固定收益债券好了，如临大敌。如果听到这个讲题，我一定是如临大敌，加 Q 过。对，但是呢，债券我很熟啊，我常常帮这家证券公司翻啊，我翻过已经七八百次了，对不对？然后他的 PowerPoint 也有给我，我在现场会不会翻出一个零分？那不可能，70分应该要有。通常在业界翻译，通常客户他要70分、80分，他都不会给你过的嘛。像我们去做同步口译，给客户要大概就是90分，90分以上。翻译出来七八成都是可以的，客户其实都是，毕竟在业界的掌握快，而且他的要求很高，在现场翻译他都会有人在听，所以呢，我通常我们的方法解决这种问题，像 Carrie 刚刚提到这些问题的方法，就是进入事前的准备，还有跟客户的沟通，让他知道我们要的什么东西，先拿来再说，然后就到现场去考试，就备考试这样子，这样回答到你的问题吗？有哈。其实我是要帮同学问的，就是我想问施老师，因为刚刚施老师在讲的时候好像有提到说譬如说在台湾口译做得好的就那几个 OK， 好，所以他们收入很高那假设说我们在场的同学有人对不管是口译或笔译有兴趣，可是呢市场到底有没有饱和啊，我们到底不知道自己到底适不适合往那个方向走，因为万一我去走了之后才发现说我不适合的话，对，所以要怎么判断说自己适不适合，然后如果说觉得自己适合的话，到底要怎么努力才能够进入口译跟笔译？因为现在就如刚刚施老师讲的，不管是口译或笔译的案子，你在市场上接到案子都是非常难的案子，因为简单的不会交出去。现在简单的东西没有人会拿出一本来翻，通常都是非常难的东西才会交出去哦。那所以像我们这样子的话，你觉得我们大学毕业有能力做吗？然后如果说能力不够的话，要怎么加强之类的？好多问题哦。来回答陈老师的问题，我自己心里面觉得你还是要喜欢嘛。首先，先讲口译好了。以后如果你想做口译，你首先问你自己，你喜欢吗？因为口译是一定是在两造之间，今天两造它可能是互相合作，也是互相冲突的。口译的场合有很多。那口译的阶层也有很多，在台湾，我相信在越远将来10年、20年之后，就会发展出像是国外那种不同的层级的口译。现在台湾的市场大部分的收入的来源是国际会议，以后我们就会有很多的社区口译了，因为随着移民东南亚移民越来越多，所以就会有比如说一些医疗口译啦，一些社区的移民性质的口译，那这个会越来越多，就像在美国、在澳洲、在英国，有口译员他只做基层口译。这是其中的一种。那大家问自己，我有喜欢吗？那再往上一点，可能就是我们刚讲企业的口译啦，比如说麦肯锡啦、波士顿啦、国际顾问公司、证券行啦，你想证券行、银行，你叫得出名号的，他都有企业内的口译员，绝对都有。只是他平常这个占我们的整个就业市场比例比较小，
哎，你喜欢吗？每天去上班，每天就是帮老板，真的变成每天看到一样的人啦，啊，然后帮老板翻译啦，然后笔译啊等等的。那还有另外就是自由口译员，那就是接案，那今天有案就有案，没案的话我们做我自己的事情。你是不是喜欢这样子一个生活的形态？然后他会带你去很多的地方，那是不是你喜欢的？不是每一个人都喜欢中游列国，相信你，不是，因为时差很痛苦，然后对身体也很不好。大家知道空姐的身体都是比较不好，所以我其实年纪大了，我觉得因为我已经超过40岁了，所以我觉得到了40岁以后，我就会觉得啊，我身体有点受不了，然后我孩子也多，所以就会觉得哎，慢慢觉得不是我想要的东西。然后我就会跟我经纪公司说，我可能不想接这种出国的东西。然后大家都觉得，哎，为什么不想？嗯，那当然有一些人是他喜欢一个稳定的工作环境，所以口译因为他的业态也太多了，你可以去公司上班，可以去政府机关上班，你可以像我们这样跑龙套的，我今天去这个地方，就是这个地方，或者去这个地方。所以你要想，那是你想要的东西吗？那是你想要的生活吗？嗯，然后有时候一忙起来，也许可能都没时间回家，然后就很忙碌这样子。那笔译的话就是说，如果你是全职笔译员，你会花很多时间 sitting on your butt。Right? Is that the kind of lifestyle that you aspire? 是说每天都坐在那边一直不停地打，你觉得你的志向是这样吗？你可以说我不要做那么多啊，我打一打，我起来运动一下。我跟你说，全职的笔译员，他是每天都是很自律的，每天7-8个小时一直狂打，你才能养家呀。因为笔译是算字的，你有翻才有钱，你没有翻没有钱啊。所以他的工时长，然后呢伤眼睛，然后屁股很痛，然后又挤脚丫。其实大部分的口笔译员都就是在旺季的时候是非常忙碌的。所以你可以想想看，哎，如果说哎我其实不想要东奔西跑，我也不想要到处去，我每个案子都是不同的人。如果是像我们接案的形态，每个案子是不同的地方，都是不同的人，那你心脏要很够强，因为就是很多很白目的，很多人讨厌的。但有个好客户，对不对？那你说不要啦，那我来做个笔译好了。哎，每天都坐在电脑前面不停的打，狂打，是你要的？哎，还是就你要思考看看每个职业它的负面的面向是什么？嗯，那很多口译员就是最后都是失聪嘛。像我有一点也是，就是听不太到，因为长期的戴耳机坐在口译下，你一天会戴7-8个小时的耳机吗？你会吗？不会嘛？谁一定你听音乐，你不可能听7-8个小时嘛，也不可能每天都听吧？你偶尔也是这样子，对不对？你说你打电动，也不可能那么频繁。那比如说我一年我上工100天好了，就等于说我一年我戴800个小时的耳机，所以我的耳朵也是不太好，因为长期的听那个声音嘛。然后笔译的话也是要常跟你要讲一下直接伤害嘛，就你可能讲跟他的光彩面是有嘛。笔译的话是什么呢？你在家里面，你要一边笔译，一边吃零食，一边挖瓶口抠脚皮，没人会看得到，反正最后弄出来的东西客户开心就好了，编辑啦，客户开心就好了。那你不用出门，都不用不用梳头发对不对？然后你睡衣穿在身上3天没洗澡，没人会管你，因为你已经来不及，没时间洗澡，因为你之前都一直在不停的玩的都没有教，然后明天要教就今天早一直拼命24小时一直狂打，对不对？赶稿的生活就是这样子啊。Right, 那这就是它的好处，就是你的成本很低啦，你不用出门，然后你也不用出门见人，刷牙梳头发，你不要不会怎么样，反正客户他也看不到你的人啊。那口译的话，就是你真的要就是要有人摸你的脸，除了你好歹头发要梳一下这样子，然后你要出门，然后对，然后好处就是可以去很多地方，然后收入也蛮好的。那就是就说就是不是你自己就是你要自己去判断这个职业它的正面。反面，那你能不能够去在事前？当然有人像我们两个已经在产业里面了。我跟强哥嘛，一个做口译，一个做笔译，就是产业里面我们的资历都是15年以上，更要25年以上。哎，我们小学说希望他的年龄没有啦。我的意思是说，因为强哥他开始翻译得早，所以其实你最好就是说，你觉得说，哎，我今天我觉得我有兴趣哦，那你就是约老师来谈一谈是最好的。你今天已经有兴趣了，你听老师的分析之后，你觉得，我觉得我未来有可能要走这个路哦，那你可以跟老师约啊，然后比如说老师有他的办公室时间，去跟老师谈一谈，然后进一步的了解这个职业的未来的走向。讲到未来走向，又牵涉到刚刚强哥讲的，台湾这个岛这么小，有没有这么多口译的工作可以给口译员做，可以给新进的口译员做？那
这个问题可以反映到笔译吗？有这么多的笔译的工作可以给笔译人员做吗？市场还够哎，对，还蛮多的，对，口译我比较清楚。对对，我会跟大家这样子讲，我觉得我对于口译市场，因为我不知道大家拿了什么护照，因为前市场拿了什么护照？你如果不是拿台湾的护照，你可以去联合国做，你可以去欧盟就要拿欧盟的护照嘛。像我以前我的同班同学，一个在欧盟做，因为他拿英国的护照，另外一个他拿美国的护照，他也可以去联合国做，然后他也有做过，然后一个在欧盟做，然后做到很高，甚至他，因为我跟他很熟，常在那个脸书上面聊天，他就说，哎呀，他说我今天又去做间谍，你知道吗？他就说，因为他其实本来台湾人嘛，然后但他也有英国的护照，所以他就是在那边就是去接工作，说拿英国的护照接，他住在伦敦，然后他说我今天去帮习近平翻译，他都不知道其实我是台湾人，因为翻译就怎样，就在心里面骂他什么，我说啊这样子他都不知道。啊，因为我就是拿我的英国的护照去接案嘛，所以他常常跟我讲这样。所以实际上，因为我不知道大家拿了什么护照，因为有时候班上也是会有龙山啊、乔生等等的。就是坏消息就是说，如果你只有台湾的护照的话，就没有办法进入这些国际组织去考。如果你是台湾护照以外的话，这些国际组织都是一年到头都在招考的，形形色色跟语言相关的都可以去考。不仅是翻译，还有笔译人员，他还有编辑人员啦、啊、校稿啦、啊，还有什么一大堆的。然后他的口译，还有口译的监听的，去监听品质的，什么一大堆的，很多。那如果你不是台湾的护照，你拿的护照是联合国或者国际组织会员的话，那一些你去他们的网站上面看，都有一栏是求才的，你都可以去，你都可以去。那如果撇开那个不谈，如果你是在台湾做的话，我只是觉得市场是持平偏乐观。是持平偏乐观，很多人是悲观，但是我觉得，我不会悲观，主要是因为现在大部分人都知道口译的存在。比如说，你说80年代好了，距今大概也快要35年、37年了。80年代口译刚兴起的时候，没有人听过口译，没有人看过口译，大家都不知道是什么，对不对？就现在你问大家口译是什么，大家都知道。所以很多主办单位他在规划会议活动的时候，他会规划口译的服务进去。但是这个是在我当初我去念翻译研究所。二十年前的时候，台湾业界的生态没有这样的一个思考。但现在大家会把同步口译，很多的大公司他有钱的，或者他一些就是说政府的机构，无论是公家还是私人的一些机构，他会编列口译的预算，因为他知道，哎，这是国际配备。以前10年前、20年前这样子的企业就是比较少一点，但是现在这种思想在普及，所以大家也越常看，就跟它是一滚雪球的效应。他今天他去看参加会议，他听到口译，哎，哇，原来可以做得这么好，哎，原来有这个，原来办会议有这个选项，那我下次办会议也可以来编列这一条预算，编列在里面。所以慢慢就变成什么呢？他有编列场租的时候，有讲者的预算，有场租的预算，那他有口译的预算，有点心、饮食、住宿的预算等等，所以语言服务的预算，他会把它编列进去，所以他越来越寻常性。所以如果你问我，我觉得我看到是一个滚雪球的效应，大概在最近的10年，哎，这个效应我就有出来。很多的政府单位跟民间企业在规划活动的时候，他会把口译规划进去。他说，口译的预算，比如说25万，都规划进去；场租，比如说120万，规划进去，没有，随便喊的啦，等等，他把它规划进去，变成这个会议产业循环的一个部分。所以这也是为什么台湾这么小的市场可以养起这么多家的口译的中介单位。我是觉得是，就是说，整体的会议的产业，我不觉得有成长。但是会议的产业里面的这些会议使用口译，尤其是同步口译的百分比在成长。所以说这波成长之后，我认为还会有饱和，什么时候饱和我就不知道了。这样大家听得懂我的意思吗 ？OK， 好，那这样有回答到强哥的问题吗 ？OK， 好，那把时间交给强哥。好，那今天我们就非常感谢施老师给大家这个介绍口译跟笔译那个市场的一些生态哦。那这个施老师今天那个抱病来哦，真的是也我们非常抱病来看破病毒。对，而且他看不完全看不出来感冒，他讲话才这么嗨啊，是感冒就没办法了。
对，所以他现在是卯足全力在为大家来这个做这场演讲。好，所以我们谢谢大家那个开始。